这是你绝对惹不起的开锁师傅。这一天，他来到了酒店换锁，怎料因为声音太大，就惹到了隔壁 VIP 房间的黑老大。黑老大一脸不爽，气势汹汹地冲上来。服务员想要解释，可这个黑老大一把就推开了服务员，然后骂骂咧咧的就上前抓住了开锁师傅，说什么都要揍他一顿。只用了一招就将黑老治得服服帖帖。随后开锁师傅拿出了气钉枪，直接就把他的双手钉在了墙上。一旁的服务员害怕极了。此时师傅拿出手枪，一拳打向了胖哥，让他发出惨叫后，师傅就躺在地上举起了手枪。果然这时黑老大房间的人出现，一枪一个排着队出来送。一男人还想捡枪，师傅直接又补上一枪，来到了胖哥的房间。在检查完没有活口后，师傅竟在房间中找到了一份自己的个人信息。原来这位开锁师傅名叫约翰，是世界上最强的杀手。可再过几天就是约翰50岁的生日，这一次也是约翰退役前的最后一个任务。而这一次任务的目标黑老大，但黑老大手里竟然有自己的信息。约翰这才意识到，这一次任务的真正目的是要让黑老大干掉自己。为了搞清楚是谁给黑老大下的命令，约翰直接拿起电钻开始凿他的脑袋。而胖哥在这种情况下竟还是表示自己什么都不知道。约翰这一下也确认了胖哥没有说谎，于是约翰拿出手枪直接送他领了盒饭。接着约翰拿出了手机拍下了黑老大的照片，随后联系上级，愿意接下了黑老大这一单赏金200万的任务。马上100万的预付款到账了。见状，约翰也直接坦白自己已经完成任务了，并把照片发给了上级。上级看见后直接懵了，因为在这之前约翰并没有同意要接下这一单任务，所以胖哥才毫无防备的被杀了。说完，约翰直接就挂了电话，而他的上级丽莎这一下彻底慌了。原来约翰和丽莎都是一个杀手公司的员工，这一次谋害约翰的任务就是公司老板策划。丽莎作为这一次任务的发布者，明显脱不了干系。而老板之所以这么做，只因为公司有个规定，所有的杀手到了50岁之后就必须退休，但公司要支付一笔800万美元的巨额退休费。可最近老板经营不善，公司已经欠下了巨额债务。为了让公司活下去，于是老板就把目光看向了那一些要退休的老杀手。此时老板已经杀害了4名即将退休的杀手，而这一次身为最强杀手的约翰虽然老了，但他明显没有那么好惹。此时丽莎已经来到了老板面前，抱怨起为什么要动约翰。为了自己的后半生，丽莎让老板赶紧把剩下的100万转过去。而老板明白自己已经无法收手，在付完了尾款后，老板就派出了公司一队最年轻最强大的杀手。这一次他势必要干掉约翰，并且拿回钱。另一边，约翰已经来到了一个偏僻的乡镇，提前开始过上了他的退休生活。在这里，他买下了一个靠山又靠水的小木屋。约翰还认识了一位女孩安娜。可就在约翰爱上这一种生活时，老板派出的杀手们终于通过各种线索找到了约翰。很快，杀手就派出了一名美女勾引约翰。善良的约翰看见美女弃车抛锚，于是就把美女带回了家，而这也彻底让约翰小木屋的位置暴露。就在美女勾引约翰的时候，一名狙击手已经在外面就位了，同时多名杀手也已经靠近了小木屋。就在这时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狙击手竟然发现小木屋空无一人。杀手们察觉到不对，连忙冲进了房间，他们这才看见那女的已经领了盒饭，而约翰也早已没有了踪迹。狙击手开始疯狂地寻找约翰，结果下一秒他的背后就有了动静。只见约翰拿着手枪出现，狙击手当场就领了盒饭。随后，约翰拿下了狙击手的耳机，开始和杀手们对话。杀手们全部震惊。此时，约翰淡定开枪，破坏了木屋所有的电灯后，约翰打开热成像，开始安慰杀手。但被困在木屋里的女杀手马上就扔出了燃烧弹，这瞬间让约翰的热成像失效。约翰趁机穿上了狙击手的衣服，这时那一名杀手赶到了狙击点，对着约翰就开始了攻击。可这当然是约翰的陷阱，下一秒杀手就跪下了。约翰再次从背后出现，然后一枪干掉杀手。被困在木屋的女杀手听到同伴的惨叫，彻底慌了。这时燃烧弹即将燃尽，女杀手连忙躲到冰箱后。此时约翰举起了狙击枪，就开始寻找女杀手。女杀手呼出一口气，让约翰成功的找到破绽。随后约翰2枪直接击毙女杀手，但马上
上约翰就发现不对。他赶到了邻居安娜家中，果然屋里已经一塌糊涂，安娜也早已被其他的杀手抓走，是自己这一些天的接近害了他，这让约翰前所未有的愤怒。第二天，约翰就找到了一位退休多年的老杀手。老杀手了解了约翰的情况后，马上就明白安娜肯定是被藏在了老板的大宅中。得到地址后，约翰起身就打算杀过去，可就在约翰和老杀手告别时，老杀手突然拿出了一个膏药贴到了约翰的手上，约翰难以置信。等约翰再次醒来，他早已被老板囚禁。此时老板十分愤怒，因为那个被约翰狙杀的女杀手是老板的女朋友。现在老板觉得直接杀死约翰那简直太便宜他了，于是老板拿出了他的特制刑具，计划了一个长达4天的折磨计划，并且第4天就是约翰的50岁生日。老板决定要在当天让约翰看着自己凌辱完安娜后再送约翰归西。随后老板拿起一把剪刀就开始一点一点地剪开约翰的皮肤。第1天的折磨结束，此时约翰的身体已经破败不堪，但很快第2天到了。这一天，老板拿出了一个钳子，再次剪起了约翰的皮肤。第3天，事情终于有了转机，因为这一天一把刀刃断在了他的体内。约翰把刀刃取出后，他成功地用刀刃打开了手铐。很明显，老板的末日到了。第4天，一群小弟率先进入，开始为老板做好折磨前的准备工作。也就在小弟准备吊起约翰时，约翰突然暴起，没一会儿，这一群小弟就全部被干趴。此时已经在门口的老大听到了里面的惨叫，一下子就慌了。这时约翰一枪破坏了电闸，让整个建筑停了电。于是老板又派出了小弟进入房间查看，结果下一秒约翰就从暗中出现。这一批进房间的小弟瞬间被团灭，在门口的老板被吓傻了，连忙让剩余的小弟赶紧冲进房间干掉约翰，而他自己却头也不回的撒腿就跑。感受到了约翰的压迫感，这一群小弟再也不敢抵抗，开始了逃跑。另一边的老板这时又喊来了大批小弟，而紧跟着的约翰拿起灭火器就做了一个烟雾弹。这3名小弟再次被约翰秒杀。此时敌人从4面8方赶来，约翰扛起了人肉防弹便开始了反击。战斗结束后，除了约翰再也没有人能站起来。接着约翰强忍着伤势来到了一朋友的住处，朋友看见约翰后也十分的惊讶，但约翰急忙用朋友的手机打电话给丽莎，表示要用自己的命换下安娜。第2天，等约翰醒来，朋友已经处理好了约翰的伤口，马上约翰就来到了朋友的武器库，朋友给他推荐了最新的一套高级装备，名叫军队。在简单的调试后，约翰全部打包带走。随后约翰拨通了丽莎的电话，在得知安娜还活着后，约翰故意暴露了手机信号，让老板的手下定位到了约翰。很快，丽莎带着大批的手下就开启了追杀。此时约翰来到了一处废弃工厂，并把名为军队的武器安装在了暗处，而丽莎很快也带人赶到了这里。就在丽莎下令要击杀约翰时，约翰激活手套，举起双手对准前方的众人，下一秒瞬间所有人被团灭。背后的老板看到这一幕直接就傻了，老板喊来了自己最后的手下，此时老板还给自己洗脑，我可以的，我会搞死他，我是最棒的仔。这时一名手下发现约翰已经来到了楼下，强大的压迫感瞬间让仅存的手下没有了斗志，为了活命，他们直接抛弃老板，撒腿就跑。此时约翰已经进入了屋内，手下们遇到后连忙道歉，并表示老板正在楼上。善良的约翰也就放过了他们。随后约翰来到了老板办公室，拿上他收藏的斧头。此时的老板正想叫人把安娜带过来，而看守安娜的手下早就被干趴了。此时约翰已经来到了老板的背后，老板认命般的转过身，看见约翰的眼神，他还是不甘心的拿上了武器。约翰笑了，只见他小斧头一动，下一秒老板就被他扔出了窗外。最终约翰救下了安娜，从此过上了没羞没躁的生活。这次电影《终极杀手》到此结束，记得点击订阅加小铃铛，我是冰糖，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